贾青玉，26岁，河南科技大学日语专业。各位老师、主持人，大家好，我叫贾青玉，今年26岁，目前在上海工作。我之前呢有从事过文案策划的工作，当时特别希望自己能够成为一个可以打动人心的媒体人，但那个时候确实因为自己的身体状况出现了很大的问题，然后也是阴差阳错开始从事运动健康相关的一些一线教课的工作。现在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呢，希望向各位前辈多多的请教学习，看有没有适合我的工作，谢谢大家。好，欢迎你青玉，来，请将你的报名表交给我。好意思。好，谢谢。你是学日语专业的。对。然后我看到你的这个学校当中还写到，在日本的名古屋治学馆大学有过就读的经历，这个是交换生吗？对，交换生。就是我大二去日本交换学生那学习的那一年呢，读的是健康体育，学的更多的都是比如说健康营养上面的一些知识，正常大家该吃什么啊，然后怎么运动啊，这样子。包括你的饮食啊、科学配比啊等等，生活习惯哈。是的，其实我是从日本才开始，就是决定去作为一个教练的，因为我当时自己也有。什么教练？我当时最早开始也是瑜伽教练，然后我还会带我们朋友啊、同学啊，就是日本人啊，就教他们就是做一些瑜伽动作啊什么的。那你是跟谁学的呢？在日期间？我当时看碟片自学。哦，看盘学的。对。哦。对，因为那个时候就想教别人。对，线上学习的方法是。对，线上学习是。还好他教的都是身边的啊，属于那种练坏了也不会怨他的啊。那我确实也在早些年的时候，真的是经历过一些运动伤害这样子。青玉一直到现在，我跟你说了3次，说我身体不好啊，我就想哪儿不好了，我都没敢追问哈。啊，那方便吗？可以，是这样，就是我爸妈生我的时候比较晚，就快40岁，然后我妈妈说是因为那个时候他们工作太忙，就断奶很早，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胳膊，还有我的膝盖，如果我这样站的话，全都是超伸。对，就是我妈说我2岁的时候有经历过一次过度饥饿，然后全身骨骼都萎缩。然后，对，然后我小的时候就是做很多的运动啊什么的，就是跟爸爸妈妈一起去散步啊，就是做运动啊，调整自己啊。但我就一直受伤，然后不能像普通人一样，就是做很多这样的运动。然后每年换季的时候都要打针啊、输液啊、吃药啊。但我爸不想让我成为一个温室的花朵，对他真的非常鼓励我去运动，对。就差不多高考结束那一年，然后我妈妈的一个朋友在练瑜伽，然后带我一起去练瑜伽，然后我当时第一次觉得，哦，原来我好像也可以动一动这样子。我觉得你讲这段特别好，那个我觉得特别有感受啊，因为这个我爱人也是洛阳人，然后跟你是同一个学校的，他呢从小跟你的状态特别像，从小的时候身体呢什么病都得过，为了这个呢，他后来变成了一名医生，同时也是一个瑜伽老师。其实我有关注全是鱼的公众号，嗯，对，但是我其实希望自己有一个转型的机会，有一个转型啊。对，那你怎么转？还是在大健康领域当中？就是健康是这样子，健康它不仅仅有身体的健康，就是我觉得内在的成长、心理的健康也很重要。那你想往哪儿转？你告诉我们。就我也会有一点点迷茫，但是我。就是何总应该知道，就是你如果一直都是一个人在教课的这个状态，其实你走不远的。坦白来说，我现在的工资不低，但是我相信就是一群人可以走得更远。青玉，强项才是你转行的一个基础。对，到底听说了半天啊，没有集中在你的强项上，都是在绕哈，但是收回来就是你最大的强项是什么？就是毕竟我一直在教课，那我自己最擅长的课程其实是空中瑜伽。而且，对，而且实不相瞒，就是我自己教课还是有自己的课程体系的。那如果说我去转型做其他事情的话，我也一样可以有这种总结、学习、复盘这样的一个能力的话，我觉得是可以做起来。我尝试稍微翻译一下你刚才这个回答啊，就是因为转型，要么呢你从单一课程转向多元课程，比如说从瑜伽到普拉提健身等等，这是一种可能性的转型。第二呢是从你现在偏前台的培训啊、教培等等，那转后台支撑工作跟团队战斗在一起，还是说刚才你说的，因为我有
培训的这个能力，我还能编课，所以我做其他工作，哪怕跟瑜伽跟培训都没关系，我也有知识迁移的能力。你必须得明确你的观点。对。哦，首先是这样的，我现在不会考虑，就是说我来找一份工作，再有去教其他课的可能性，就是、这样子。纯教瑜伽、普拉提、健身，你就不考虑了。对，瑜伽编课这些之外的其他的工作你考虑吗？考虑，也考虑。对，因为现在工作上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每天都是从早到晚在上课，然后我没有一个前进的动力。26岁这个年龄哈，有你这样的困惑就是挺正常的。但我想提醒一点呢，你在这个年龄你要选择你未来的方向的时候，你要有一点点的方向感。比如说啊、嗯、你更在意的是那个行业，还是更在意的是某一个企业，还是更在意的某一个老板让你跟。我倒觉得像你这种犹豫不定的人哈，应该去跟着一个特别笃定的老板，嗯，跟他学两年。对、啊、比如说雨欣这样的人、啊、好家伙，你这前头说了半天你都是给人拉票。我一点都不认同叶大爷说的人家没有方向感，人家说了我在大健康运动类相关的，而且对于一个95年的女孩，她不是说我今天我已经在这个行业垂类干了多少年，我可能有核心竞争力了，然后我就要在这里边深耕，我拿这个要来换我的价值换钱。对于她来说，我觉得年轻，我们年轻人就是要多尝试啊。刚才我说了吗，我干别的也行。其实她现在并没有笃定，可以啊，我觉得她并没有笃定看哪个行业。所以说他为什么他这么年轻，为什么非要笃定一个行业呢？关于过时这件事儿，我觉得段东最有发言权。他总说别人过时。你说刚才段东一直都很过时。陈薇幸亏是怼了，他不怼的话我要怼。对，太过时了。他选行业、选企业、选老板，这个太宏观了，让小孩怎么选，对不 对？他们的话只是听一听，你自己内心要笃定，说我想干什么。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这个贾玉没有一个想成为的标杆的人物画像，就是我想成为谁，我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因为从你身上看到了很多的这种忧郁，你开始就强调你的身体不好，因为我觉得性格是决定了你以后做事的品质。那你要展示出来是一种坚韧不拔，还是这种热爱运动，就是你身上没有这个非常明确的烙印，让别人一下就记住你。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啊，刚才也是天意提醒了我。好的。你来录制之前，你最近在忙什么？也是在教课。教课？对。一直在教。对。啊，我看你的资料里边，我发现了一个细节，可能你自己都没有注意，你是不是从过年开始就到现在就没休息过？是的。多长时间了？算过吗？2年。对不起大家，其实我没有觉得辛苦，但是确实我觉得我没有方向，因为一直在教课，我不敢停下来，每天都是从早到晚，如果有培训外出了之后回来当天晚上继续教课，在上海就一直教课从早到晚。但是我会觉得我在我们这个行业里面没有更多的可能了。对不起，就是我觉得上课这个事情对我来说，我很愿意去做这个事情，但是我也会考虑，我可能再过几年就30岁了，然后当我不教课的话，我的生活里面就什么都没有，我也没有方向。你害怕停下来？我害怕，非常害怕。也害怕没有方向，所以你选择了忙碌来麻痹自己。我害怕我停下来之后，我爸妈他们会有压力，他们说他们本来就很反对我做这个行业，那我停下来之后我的收入怎么办，我再去做什么，对吧？就像各位企业家说我的，你是来干嘛的，你要做什么你自己都不知道。可能你确实也不知道。是的。其实挺感谢天意的，天意刚才他的性格那两个词一下子就点醒了我。咱们现在抛开求职不说，你怎么评价你自己？我自己有点讨好型人格。你看，你特别想给每一个人你能给到的最佳答案。对，打圆场。
所以你会给企业家们留下一个印象，就是你的性格和你的态度都不是很清晰。首先在心理学里面没有讨好型人格这个词啊，这可能大家民间去创的一种，但实际上呢，你做的这个教育行业，你是帮助人们健康，你的宜人性一定要高，因为你要观察到对方的需求，就是你比别人更有服务意识，所以你的性格特质适合做什么呢？一定是你能够用知识输出并且获得回应的这样的一个领域。经过雅韵老师给你的解释以后，你会明白，其实那从来都不是压在你身上的一块大石头，那可能是你今后在职场上相对其他人来说最能够取胜的一个法宝。对对，换一个角度看自己，你的这个讨好型人格会让你在今后的职场上比别人走得更远更稳。其实我知道你今天来的目的，我大概能同理到，现在你只需要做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告诉你这两年时间你如何招到，用你的能力来说话，招到这些学员，然后来不停地复购你的课程，因为两年没有休息了，对吧？让大家更多的维度再点上去，找到你的核心观念，对，好不好？好的。差不多第一年的时候，我当时还有带比较多的团课，都是我团课上面的会员主动找我买课的。第一个是因为他有一天找到我，他说向老师我腰椎间盘突出了，然后他说当时严重到辐射到整个小腿，因为他坐办公室坐管理层，然后就整个腿都是麻的，然后他说他去拍片子看了医生，当时最早的时候他是不愿意去拍片子的。不好意思，我第一次打断你，青玉，你可不可以稍微聚焦一下，我刚才都要怎么说，我都已经飞了，然后我都去跟一鸣确认是说他到底问了啥让你开始了讲故事，咱们可以说，但是一定要说数据好不好？这样吧，你就现在用干货的方式把任一鸣的问题回答完，你的第一环节我们就到此结束，好吧？来，基本上都是团课中发现了一些学员的一些问题，然后给到他们一些针对性的建议了之后，然后大家后来就是有主动的去找我去买一些私教课程，并且帮我推荐会员。这一段回复，这一段的回复很好哈，非常的清晰。就是老师，我要补充一下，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我欠缺的，就是因为我做教课久了之后，真的跟社会有点脱轨。我不许你解释，你又开始讨好了，你不用管他们啊。朱家英爱听不听，他都未必给你岗，他都不一定做你的私人学员，你管他讲不讲故事呢？我爱听就行，对吗？真是的，来，各位企业家，根据我们这位漂亮的贾青玉啊小女孩刚刚的表现，来第一轮做出选择。祝贺你成功进入到第二环节，天生我有才。你看我一下，朱家英都没敢灭灯。谁说的？他这么能讲故事，我是真的想来的。还想听故事是吗？对。第二轮，天生我有才。青玉，我觉得你今天的表演，才艺表演是非常好的，安静的像一个艺术品，你把这节瑜伽课变成了艺术品，把自己变成了艺术品，所以我还是真情的希望你在瑜伽行业继续从事教学工作。好，谢谢老师。青玉，我刚才我那个灭灯啊，我觉得我灭对了，因为我觉得看了你这段表演呢，我坚信你在瑜伽这个行业反而能够走得更远。青玉，别听这些老年人怎么讲哈，选择一个大的公司，有人引领我，我愿意改变，选择一个全新行业很好，然后瑜伽作为我的一个副业或者爱好，彰显了一个人的综合实力，这没什么不好。我也建议他换一下工作，老师，他现在的内心世界需要走一走，假如未来之后还要回来做这个行业的话，那也是看到外边的世界之后，内心更加纯净和安静，让他接触一下外界的世界哈。对，好，谢谢各位老师，因为我觉得人生会有很多可能，可以做很多事情，
所以我不希望就是说把我拉回到一个上课一对一上课的一个环境里面去了。那青玉，大家知道你不希望出现的样子，那你想要什么样子？能不能说出几个条件，让我们帮你一起看看定位和方向？可能大家会觉得有点好笑，但我希望自己做事情可以对整个社会是有帮助的。其实希望自己可以参与更多的事情，比如说如果我可以做课程的设计或者做幕后的工作，我都愿意。哎，但青玉有一个现实问题啊，因为你之前累积的所有经验，在你做教课的这个过程中，可以淋漓尽致的发挥，也有非常好的薪酬。一旦你换岗的话，比如到我们确实是个平台公司，但你的起步很有可能就是你现在薪资的一半。我觉得我可以从零开始，因为我还是那句话，我并没有说完全放弃瑜伽。那我工作之余的时间，我还是可以去教课。李雨欣她的话，引起了我的一个问题：你愿意为试错付出代价吗？我觉得我可以。你愿意，你可以，我也支持他的选择。我们有的时候就是太害怕这个人错了，但实际上你不让他试，你怎么知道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你根本都不让他把所有的都尝试一遍，错了就错了。你现在觉得对了，那只是失去了一个更大的舞台，你错过了更多的机会，对吧？同意大卫老师的。青玉，我虽然一定会给你留灯留岗位，但是我现在此时此刻，我希望你走出去，因为我知道你还会回来的。好，因为你所有希望的一切答案，一切诉求，其实瑜伽都能会给你。好，来吧，第二环节的最后，请各位企业家做出选择。祝贺你，贾青玉，成功进入到谈钱不伤感情。来，我们先从李雨欣开始。江克维给你留一个内容产品经理的岗，工作地点在北京，薪资是8000。给你在美在当下的岗位呢，是继续做你的培训师，但是我会教你做新媒体的主播，底薪是5000，然后加上你的提成。 base 在北京，杭州也有公司，离上海比较近。那我给你的岗位是区域的销售经理。我觉得你是天生的好销售，我因为见过太多，因为你的真诚、你的进取心啊、你的实在啊，可以在base在上海啊，我特别认可你啊，我非常懂你，特别懂，力挺你。看出来，在我们这个台上，所有懂的一般 boss 都挂得比较快哈，您做个心理准备。啊，我给那个贾玉的职位是大客服部的销售助理。首先我是天意盛世，是做艺术品的。那我在北京的客户基本上单品都是在100万左右的，愿意给你出1万+。地点，谢谢老师。在北京和杭州。全是鱼，线上线下平台，给你的还是瑜伽老师你最熟悉的岗位，你熟悉的薪酬。我觉得你今天很坚持，需要走出去看一看，这个岗位等你回来。谢谢老师。来吧，青玉，考虑一下，灭掉3盏灯，然后再回来。3、2、1，请。完了。懂你，哎，懂你哥。是不是懂的都最先挂了？陈总一定要学好啊，这。大威，你想到他会把我灭了吗？反正我完全没想到。来吧，我们请崔天意和陈威走上竞价台，请我们的求职者贾青玉回到台上。来，我们这次呢，先从崔天意开始。工作地点是在北京，职位是大客户的销售助理，薪水是1万+。那杭州那边是一样的吗？就是跟北京是一样的，因为我们的客户是共享的。 OK， 好的，谢谢老师。 OK， 美在当下给到你的就是培训师加主播的岗哈，在我这里就是带你成长的，因为对于你来说，学习新媒体这件事，把课程新媒体化，你就是要从小白开始学习的。那去到天意那边，因为天意也是我很好的朋友哈，那我相信在短期内你可以赚到更高的收入，这个我必须客观的讲，但是你自己要想清楚你想要的是什么就 OK。谢老师。好吧，接下来贾青玉考虑一下，在美在当下和天意盛世之间，2选1，
当然你要是觉得听完之后都不行，你可以说谢谢再见，双双拒绝。考虑时间现在开始。好，贾青玉，来告诉我们你最后的选择是。谢谢各位老师。跟我们说一说，为什么最后时刻拒绝了他们二位提供的岗位呢？就是，其实我本来是很倾向成为老师的，但是确实跟我现在的收入落差比较大，那我其实担心说我进去了这个团队之后，如果觉得不合适，然后再走掉，我觉得这样对企业也很不负责任。嗯，因为刚才我也问过了你，我说你愿不愿意为试错去付出代价？对，你说愿意，但是你最后的结果，说实话，让我有些意外，也有一些失望。秋玉，我从你身上看到是说，你所谓的迷茫也好，怎样也好，就我没有看到一个年轻人说我在职业转换。雅云老师说的特别好，职业转换的时候，其实你是不想付出代价的，然后也想跟你电视机前我们很多九五后，我们叫 Z 世代的年轻朋友们说，如果你又想换赛道，你又不能付出任何的代价的话，那请问你怎么成长呢？没有哪个大的平台、大的企业是说我去接受一个从零开始的年轻人，然后我要给他付那么高的薪水，我觉得真的很不现实。他是没勇气，如果他真的想要去转化，就像我刚才觉得佳音讲特别对，就是你一定不可能两件事都达到平衡的，总要放弃取其一的，要有代价哈。但不管怎么说，我们今天呢，至少能够帮你理清一些头绪啊。老师，我会再了解你们多一点。台下好，谢谢你们，感谢你来到非你莫属。再见，青玉，再见。